今年风太大了，别长木头了。那我整啥去？我干活也耐说。要过年了，咱俩给那大门口收拾收拾吧。哎，好嘞。走。一会儿咱俩在这儿收拾完了，给这里头全收拾。过年了，一点点往里收拾，都给它收拾干净的。哎呀妈呀，这家伙会上背一大袋啥玩意儿回来了？哎，老八，哎，你不说你的被薄吗？我给你整个5斤的大厚被。哎呀，这回这被暖乎的，你就盖吧。啊，那挺好啊。哎呀，打开看看啥样？哎呀，太好了。这家太厚了。哎呀，这回这大厚被你儿一买你就盖吧，暖暖乎乎的。还得这新棉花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慧成。有一个粉丝朋友想看我做东北的猪肉炖粉条啊，说挺长时间了。这个是正经菜啊，今天呢我们又给他安排上，我们给家人好好解解馋，补一补。准备一块正经的五花肉，用正经的喷枪正经的给它烧一下。烧完之后用钢丝球给它刷一刷。这块猪肉太大了啊，破开。这一半就够了，给它切成小片儿。炖菜这个肉还是切稍微厚一点好吃。哎呀，这肉好啊！我就爱吃这样的五花三层的肉。这样行啊。这两天咱得上街再溜达溜达去。就快过年了，得买点年货啊，再给我爷买件衣服。行啊。再买点炮仗，我西安放花放炮仗。点火呀，老八。哎，好嘞。咱少来点油啊，这五花肉呢，肥肉不少，能靠出油来。这肉太好了啊，正经猪肉嘛。这个猪油靠出不少了啊！现在这肉微微发黄，放葱姜干辣椒，来一点26香、料酒。哎呀我的妈呀，搁那些料酒还能吃了吗？一会儿就挥发了，这美食奇迹。来点生抽、老抽一起抽。稍微扒拉一会儿啊，让这酱油都吃进去。加水，来点土蜂蜜，越土的越好。来上一把粉头。哎，这时候咱盖上锅盖啊，炖个半小时。好了，盛出来，撒上一点小香菜。这猪肉炖粉条就做好了，嘎嘎好吃。这菜太厉害了。来爷，哎，先喝点汤。哈，这连粉带肉都来了。哎呀，这汤好喝呀。是吗？哎呀，好，这肉太香。小叶儿。爸，这菜花，哎呀，哎，好，可好了。炒小菜花挺好。哎呀妈，这家是粉条吧？啊，这纯东北菜呀。猪肉炖粉条啊。哎，这粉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连绵不绝。哇！这菜更香啊！好，辣。哇，说的满口香啊。太好了。
家伙，这回咱俩搁大门口收拾完了啊，立着了哈。啊，风不小啊。今天风可挺大。这可吃美了。哎呀，来点小芝麻，看看行不行啊？行。哎呀，太香了！好吃的菜。这马上过年了，很快。老妈，你想放花呀？咱这院能放吗？这个能啊。得宽敞点地方。这嘎不能放，我放大门口放去。也行啊。这儿空间大，没事儿，在哪儿都能放。这个吃鱼着了，香吧？太香了。哎呀，这汤都让我泡了。爸，你也喝点汤，多好啊！行，我也来点儿，吃完了别偏食啊。太热哈。好，朋友们，这猪肉炖粉条子，在东北呢是特别家常的美食啊。但这玩意儿呢是越吃越香，越香越想吃，咋吃也吃不够呢。好，这视频到这啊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感谢支持，拜拜。拜拜。